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欢迎收看财经智库。今天台股啊，再一次延续昨天多方的气势啊，在小涨27点。啊，成交量还是在美国总统大选出炉之前，啊，成交量能不出只有570亿。我们讲说量能不出啊，指数空间就有限。指数啊，接下来它要进入这个区间呢，要进入这个缺口理论。进入这个一个缺口理论的时候啊，震荡会比较大。今天往下拉回以后，多方延续昨天上涨的气势，拉回不深以后再涨，但是将来未来近日要面对这个缺口的时候，一定要特别小心。进入缺口的时候，震荡一定加剧。我们讲说，只要进入缺口，一定是多空争锋，多空争锋啊，一定是啊震荡加剧。那震荡加剧，无量无价之下，那个股啊就形成了第一个强势股轮动轮涨，弱势股轮动轮跌。但是啊，强势股啊，涨势慢囊中啊，涨跌无序啊；弱势股啊，是跌势急惊风。各位，你回来看，今天涨了27点，今天涨了27点，有没有看到涨了27点？上市的股票也比下跌多了3家而已。但是各位，你回来看一下，上柜的股票、啊、上涨300多家，下跌400多家。也就是说，上柜股票，我一再提醒说，你要特别注意上柜股票啊，相当的弱势。加权指数已经来到这里上涨了，但是你看到的是什么？上柜啊是绝对弱势，因为上柜股票在这一根长黑棒之下的压缩之下，短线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电子小型股啊，在这都是轮动轮跌，强势股也只有在传统产业。各位，所以选股方向很明显的，我们讲说，趋势决定一切，趋势对了，你就会找到好的股票。一样，你回来看一下整个大盘。上柜股票它告诉你是什么？它告诉你是什么？它是空方的排列吧，对不对？所以上柜股票是空方的排列的话，如果你去上柜股票里面，上柜的这些个股里面，你想要去买股票去抢短的话，80%都要走这个模式。我们讲这是上柜股票的什么原型嘛？所以上柜股票走跌的话，代表80%的股票一定都是跌，只有1到2%的股票是涨。那你认为在这80%的股票做空容易获利，还是去为那10%个股票、20%的股票这里涨跌无序，去这里做多胜算为大？我常跟各位讲，台风天了、啊，你不要想要出海去捕鱼啊！出海去捕鱼啊，那只为了一分利去冒9分险。你看到它是上柜的股票的走势是这样的话，代表90%的股票一定都是跌。回来看，你要选股要往哪里去选？你看看钢铁股。钢铁股已经在这里横盘了、啊、大半年以后做突破，而且量出价涨横盘突破，这一定是啊强者恒强，哪里有鱼你就往哪里钓，那代表钢铁股在大型股中钢都可以横盘做突破的话，我们讲说神龙摆尾嘛，其他的才会群魔乱舞嘛，就这个族群里面它神龙摆尾了，中钢神龙摆尾了，那代表钢铁股小型股一定会群魔乱舞。所以你看到了钢铁股里面，中钢已经突破了，这整个横盘突破。那钢铁股的线型，你看钢铁股的线型是不是更为强势？那代表什么意思？在这区间横盘的大半年啊，横盘的越久，它转折力道一定越强。所以钢铁股啊，在这里才刚起涨。所以钢铁股，如果你要真的非买不可，心动手痒，一定要站在多方去买股票的话，钢铁股是你的首选布局之一。第二个是谁？你去看一下，它是不是如此？塑化股是不是多方的现形？强者恒强嘛，所以塑化股你去选股的话，你当然就发现说，塑化股里面，各位你回来看塑化股，这些塑化股里面的华夏，各位它是不是如此？一定是强者恒强嘛。现在王老师要告诉你说，上柜股票是什么？你去看一下上柜股票，上柜股票它不就告诉你它是弱者恒弱嘛？所以你选股第一个，先将类股的 K 线去把它分析出来，哪些类股你应该站在多方买强空弱，弱者它一定横弱，所以弱势股走跌强不强？各位你去看一下吧。我跟各位讲过啊，各位，茂林呢？今天的茂林呢？
早跌晚跌，你早晚都要大跌。今天已经来到59.8了，今天是不是来到59.8了？你早跌啊，晚跌，你早晚都要跌，你就是空方现行破线大量，你就是要跌。第二档，你去看风翔，各位，你去看一下风翔，各位，你看一下风翔，11月2号空的，各位，今天来到多少？75.5。今天风翔是不是重挫了？5.2，重挫5.2，各位，它是重挫5.2，来到多少？75.5了。今天来到多少？75.5了。每一档去放空，哪一档不赚？你去看一下汇赚科。8431，汇赚科今天空单回补在49.7，全部获利回补。它是一样，早跌晚跌你都要跌。今天啊，最后收在51.4，今天在49.7，全部获利回补，赚了7块钱。你可以看到这些股票，我讲过，弱者恒弱，它一定是这样一路走跌。今天你看到上柜股票的走势不是如此吗？他告诉你说，上柜的股票弱者恒弱嘛，小型股嘛，在大盘没有成交量、没有低阶买盘之下嘛，稍微的卖单它就容易怎样重挫嘛。所以上柜股票往下走的时候，代表上柜的80%到90%的股票都要跌。那你认为在80%的股票到90%股票要跌，做空容易还是做多容易获利？今天也告诉你说，下跌的加速上柜啊。上柜下跌的加速400多家，上涨才300多家，指数是涨20几点，但是你看到的是什么？你看到的是啊，大跌的股票比比皆是啊，不是吗？这些上柜的股票，各位，你去看一下上柜股票，大跌的是比比皆是，每一档个股相当的多啊，比比皆是啊，就说哪里有鱼你就往哪里去钓，你才找到真正的什么获利的方法。我再提醒啊。先看得懂趋势，你看得懂趋势的时候，你知道在钢铁股强者恒强，钢铁股要站在多方。你看得懂趋势的时候，塑化股强者恒强，塑化股你会站在多方选股。你看得懂趋势的话，你知道上柜股票已经怎样，相较于加权指数微弱，所以上柜股票要站在空方。什么时候站在多方？我常跟各位讲，个股再强你强不过大盘，大盘再强你强不过国际股市。什么时候站在多方？等到整个类股啊，它出现了多空意味的时候，你站在多方，你才有获利的空间啊。上柜股票你去看一下，它有多空意味了没？它现在还是什么？它现在还在空方进行式。等到哪一天的时候，它出现了量价线三法一日啊结构转强，所谓一日判转折，量价线与结构四者一日转强的时候，你再进场，这里一定会有暴利的空间。你在这里为什么何不何妨云霄且徐行呢、啊？不急不徐啊，莫听穿林打叶声。你等待这些上柜的股票，第一个超跌，第二个你多杀多一定会超跌。你超跌重挫以后，未来才会有暴涨的什么获利的空间嘛？股市啊，千成不变呐、啊，历史啊一再循环呐、啊。我在提醒啊，既然上柜股票在这里相对弱势的话，你站在空方，我们常讲说。涨势是慢郎中啊，跌势是什么？急进风。你可以看到今天的东硕上涨的时候上去了一天就跌停了，各位，它不是吗？涨势是慢郎中，跌势是什么？急进风，就跌势它一定急进风嘛。所以既然如此的话，整个上柜股票它的 K 线告诉你说它是这样顺还在空方进行式，那代表一定有很多个股在这里容易啊跌势急惊风，涨势不仅慢郎中，而且还容易怎样涨跌无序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那你当然该做空的时候，我跟各位讲过嘛，你该做空的时候，你站在空方。各位，今天的4935去看一下，68.7放空了，今天大跌5块钱，各位，今天来到多少？59.8。68.7放空，今天来到59.8。今天你再看一下，不是如此吗？风翔5288，各位你去看，5288今天跌了5.2，来到75.5了，75.5，84.2放空，84.2放空，今天已经来到75.5了。这告诉你就是说，弱势股啊，一定是在上柜股票，你站在空方；那强势股呢，强者恒强，你站在多方。强势股我刚跟各位讲，除了钢铁股，除了传产里面的塑化股，你站在多方你有利可图之外，
王老师跟各位讲过啊，你不要忘记啊，我说过、啊、你想要散尽千金啊，还富来、啊、想要反败为胜啊，王老师告诉你说，这一档个股啊 iPhone 8的新苹果概念股，它在这里月线啊是三阳开泰，它是百花齐放。什么叫三阳开泰？这里涨多少，假设这里涨30块，未来它就要涨30块，称之为三阳开泰百花齐放。三阳开泰百花齐放，它有中百价格理论，你要记好，这里有30块，未来这里就要再涨30块，也就是说这里还有一倍的空间。这 iPhone 8新概念股，我跟各位讲过，在经济日报啊，它里面就讲到介绍两岸风云人物啊，其中介绍一个是什么 iPhone， 有没有看到 iPhone 8的新机种，它的配备啊，玻璃面板啊，主要供应商是除了港资博恩光学，就是这个杨建文先生之外，就是谁接到的，大陆的什么蓝思科技，就是说iPhone 8最新型的，接下来即将问世的，它是玻璃面板，它是港资博恩光学跟大陆蓝思科技。那蓝思科技 iPhone 8，那你思考一下，蓝思科技的玻璃面板，它会由台湾谁来代工，谁会来做？那你就思考一下，最有可能会是谁？我王老师先跟各位讲，我常跟各位讲，先知先觉先知道。你才有可能一口吃成胖子，你才有可能反败为胜。但是如果、啊、你在这里不知不觉不知道的话，就好像很多个股在这重挫大跌的时候，我常跟各位讲，因为你不知你就感到悲哀，因为你无知你就感到恐惧。所以上柜股票它已经很明显的告诉你说，上柜股票你难道你在这里还要去追小型电子股吗？还要去追小型电子股吗？他因为告诉你，他是相对上柜的股票，80%到90%的股票一定会跌，因为到目前来看都没有止跌的讯号，所以80%到90%的股票会跌。王老师当然带领会员在丰翔，各位，5288丰翔84.2，11月2号放空，今天剩下75.5，对不对？今天剩下75.5，大跌5.2块钱，4935的茂林。4935茂林布空68.7，今天大跌5块钱，来到59.8，每档的做空啊，扎扎实实都超过10%以上。各位，这就告诉你说，因为王老师已经告诉你说，趋势告诉王老师讲，在这里有鱼，有大鱼可以钓，而且弱者恒弱，而且跌势容易急惊风，所以王老师带领会员站在空方去布局。站在空方去布局这些股票、啊、你去看一下都是如此，站在空方去布局它就容易跌，你就容易获利。等到这些个股啊，因为在这里啊恐慌性的杀盘也好，超跌性的卖盘也好，超跌之后啊你再进场，你未来绝对会有什么爆发性的获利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为什么不等它多杀多先赚取空单的什么获利？在这里啊我讲过，你不要做死多头。在前两个礼拜之前，王老师就已经一再告诉各位啊，这里啊是个股啊，一定是轮动轮跌的几率为大，所以啊多单啊，你在这里啊要谨慎以对。个股反弹啊，弱势股你站在空方，你就扎扎实实的可以看到，像茂林，各位，茂林跌了，今天重挫5块2，丰翔不是吗？都是重挫，所以啊把握这个机会，超跌之后啊一定会有大反弹。但是一定要等到量价线与结构四者一日同步反多的时候，你跟上脚步，你绝对会有爆发性的获利。好，我们先进段广告，以后再回来。外机上盒让电视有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。好，各位投资朋友，如果你在股票在指数你操作不顺利，不知道如何反败为胜，王老师告诉你机会来了。王老师特别推出年度破盘价，告诉你一件事情啊，巴菲特常跟各位讲，如果你身处在一艘不断漏水的船，与其花精神去补破洞，你不如赶快想办法换一艘航空母舰，有舍才有得，把握这个机会。你想要改变你平凡的生活，成就非凡，那你赶快拿起电话跟线上助理联络，年度破盘价，感恩回馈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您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
卓越理财团队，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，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，02-2389-5489，2389-5489。魔法 K 线盘中收费语音，02-04-58966，02-04-58966。投资理财是一辈子的事情，启发投顾用最细腻的心思为您做最专业的分析。稳定的投资控管，涨势做多，跌势做空，灵活的资金运用，顺势多空双向操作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追求最高绩效，给自己一次积极创造财富的机会，致富之路等您来加入。启发投顾02-2389-5489，2389-5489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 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现场，我们先回来看期货指数。期货指数啊，今天小涨29点，延续昨天呐、多方的气势，拉回以后还是上去，延续昨天多方气势。但是绝对不要忘记，明天进入缺口啊，震荡一定相当大。我常跟各位讲，只要进入缺口争锋啊，一定是多空震荡剧烈。所以只要进入这个缺口的时候，它震荡会很大。那我们回来看台湾50，看法人的脚步。从法人的脚步里面，今天虽然台湾50是上涨，已经将这个缺口封闭，但是你可以看到它整个上涨是什么，台湾50啊，从这一天开始，这个有没有看到量价在涨，量在缩，有没有看到价在涨，量在缩，这个称之为形态背离。只要是形态背离啊，很难啊逃过费氏系数13583日的转折。所谓13583日的转折，就是形态背离，就是价在缩，量在涨，绝对啊不会超过5天的好光景。就是说从这里开始，它量在缩了，量在缩了，但是价在涨了，价在涨了。如果这种形态，我们称之为形态背离。形态背离的定义就是高点不高，小心一日反转急跌。这一点一定要特别小心，因为它出现了形态的背离，它是量缩，价在涨。量缩价涨形态背离啊，好光景不会超过5到8天，它很容易啊瞬间一日反转急跌。那你既然如此，那你就要做好准备。我常跟各位讲，你不做好准备的人啊，你可能会做最坏打算。先知先觉，一定要先知道，你做好准备，你才知道什么时候当进则进，侵略如火，一口吃成胖子一样。当断则断，你不断你就反受其害。这一波很多个股下跌的力道强不强？你自己去看，这一波啊，很多的个股里面啊，下跌的力道强不强？你去看一下，有多少人受伤惨重，对不对？它下跌力道强不强？各位，你去看一下这些下跌力道强不强？你去看一下吧。很多人啊，不知道当断则断，不断你就反受其害，因为不舍。我常跟各位讲说，你有舍你才有得，你不舍你失去更多，你舍得重新开始，你可能就得到更多。那为什么不舍？为什么不甘？我们讲说，股市最大的敌人绝对不是空头，是你的心魔，有不舍跟不甘。因为不舍跟不甘，所以你就会造成像这种股市一样，股票一样，越跌越涨，越惨重。它是不是越跌越惨重？这一定的。各位，这些股票它是不是越跌越惨重？短线来讲，它是不是越跌越惨重？那你要思考一下，你要去如何改变它。改变它之前，我常讲说，你只要有技术、有纪律、有方法，你只要有技术、有纪律、有方法，那你在股市里面绝对可以这样稳健操作、稳健致富。就好像我跟各位讲，
你既然我看到了上柜股票它是空方走势，那空方走势个股再强，你强不过大盘啊。上柜指数的大盘是走跌，空方走跌，那你个股再强，你强过大盘吗？代表八成到九成的股票一定是这么跌嘛？那你这八成、九成的股票是这样子跌，那你觉得在上柜股票里面去做多，你胜算有多大？你先试问自己。所以你在从形态里面已经告诉你说，台湾五十啊，他已经告诉你说，他在这里连续三天涨了，对不对？反弹了，对不对？他已经反弹了。但是量在做什么？在缩了。那量在缩代表是什么？形态背离。量在缩，价在涨，形态背离，代表为外资法人不绝对不是属于强空格局，而是做什么反弹的什么出货。那我就从期货角度去看了。那期货角度来看的话，今天留有下影线的话，代表今天是一个什么蜻蜓线，明天就开盘定多空。明天不要开低，一开低的话它蜻蜓点水到头栽，纵使开高遇到缺口，你大盘成交量没有达到650亿，它也很难扶摇直上。所以因为是这次从台湾五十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一定要特别小心。因为台湾五十啊，从法人的我们讲说，登泰山小天下，观台湾五十而知法人走势。那法人在这里它是量缩价在涨，代表法人啊随时会翻脸。那法人随时会翻脸，那你再从期货角度去告诉你说我又进入缺口，那你能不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吗？所以从指数观点来看的话，整个大盘啊小心吧，进入这个缺口理论的时候，这个收9280点，这个9280点是绝对的空方反压，一定要特别注意，9280点会形成强力的空方反压。今天收9225，代表再往上涨40-50点，空方会倾巢而出，这一点一定要特别小心，不要随意在指数里面去见价追涨，要做多，等待拉回，站在多方。短线台股没有问题，已经进入区间震荡。我昨天跟各位讲过，它这里就是拇指成心，拇指成心一出现，多方止跌没有问题，短线进入区间震荡，因为微量不足，微量不足，强者恒强，强者就是在钢铁，在于塑化，弱者恒弱，弱者在哪里？我刚跟各位讲，弱者就是在这边，各位你回来看一下，整个弱势股啊就是在这里，不会改变柜台指数，所以柜台指数啊弱者恒弱，那你就让柜台指数第一个超跌，超跌以后啊，整个量价线结构啊改变的时候啊，你再进场跟着王老师的脚步啊，侵略如火，这里时候超跌一定有暴涨利润，但是你想要一口吃成胖子，但是你想要反败为胜，你想要让散尽千金还复来，王老师告诉你啊，这一档啊绝对不要错失，真的。这苹果啊 ，iPhone 新 iPhone 8玻璃面板啊，蓝思科技啊，在大陆蓝思科技给蓝思科技啊，那你思考一下，台湾有哪一个是 iPhone 8新概念股？这报纸已经写得很清楚了，这已经三阳开泰了。你想要反败为胜，想要一口吃成胖子，我说过这一档你绝对不要错失，错失了哈。我们常讲机会啊，留给做好准备的人。机会不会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来敲门，绝对不可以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去错失，这样你能够反败为胜，让你散尽千金还复来。很多投资人这一波的股票真的很惨，整个大盘啊，指数简单的讲啊，在9200点，对不对？涨了指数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涨了指数？各位你去看是不是涨了指数？但是有多少人赔了股票？各位你去看一下有多少人赔了股票？哪一档不是啊？有多少人赔了股票？因为你看不懂大盘趋势的走势。如果你看得懂的话，那你跟王老师一样，茂林今天重挫，每一个都赚了10%以上，逢祥重挫也赚了10%以上，那你一样，你做多你要赚10%容易吗？所谓跌势急惊风啊，现在是涨势慢郎中，而且涨跌无序。等到它超跌的时候，王老师一定会带领会员跟上脚步，在这里你才有机会啊，赚取超跌的暴利。如果你不知道怎么操作，王老师欢迎你来电咨询，祝各位操盘顺利。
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 好，各位投资朋友，把握王老师特别推出年度破盘价，今年以来的最低破盘价，你想要反败为胜，你想要散尽千金还复来，王老师告诉你，有舍才有得，舍得过去重新来过，你会得到更多。想要成就非凡呢、啊，改变你的平凡啊，把握这一年一度的年度破盘价，赶快拿起电话跟线上助理联络，跟上脚步，跟对人走对路，就找到致富的方法。股海茫茫，千变万化，多空趋势如何掌握？其实您可以有更好的选择。启发投顾卓越理财团队，整合优势资源，以领先实力和一流绩效，成就您的财富和美好人生。最好的选择永远只有一个，启发投顾，02-2389-5489，2389-5489。魔法 K 线盘中收费语音0204-58966，0204-58966。投资理财是一辈子的事情，启发投顾用最细腻的心思为您做最专业的分析，稳定的投资控管，涨势做多，跌势做空，灵活的资金运用，顺势多空双向操作，带领您避开风险，追求最高绩效，给自己一次积极创造财富的机会，致富之路等您来加入。启发投顾02-2389-5489，2389-5489。华人很环保吗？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是不是一只鸽子背着高利贷？那是环保标章。你看这边有说环保啊，你看全天然，讲究好，不是吗？有环保标章才是对健康好，对环境好，而且经过政府验证通过的。最好还是上绿色生活资讯网。台湾人，你们真的很在意环保哎。爸爸，为什么到路口要停车啊？因为我们是知道啊。哦，我懂了，对方是干道，不管直行或转弯都拥有优先通行权。没错，只要设有停让标志标线。